很多人都不知道水煮豆腐的酱料是如何调制的，其实做法真的非常简单。看完这个视频，保证你在家轻松制作。在豆腐的选择上，我们可以购买这种蒲包豆腐，这种豆腐在制作的过程中不会那么容易碎，同时呢口感也不是那么硬。另外我们还需要准备适量的青红黄椒和新鲜的大蒜子，清洗干净的香菜适量。首先我们需要将豆腐改刀成大小均匀的块状，具体的大小朋友们可以根据个人的需求自己进行切块就可以了。将改刀好的豆腐块放入盘中备用。再次将青红黄椒改刀成小一点的黄椒段，也是为了便于下一步的操作。同时我们需要将清洗干净的香菜切成香菜末放入盘中备用。锅中烧开水，加入少许的食盐，食盐的量不需要太多，只需要让开水中有少许的底味就可以了。然后将改刀完成的豆腐块倒入开水中进行煮制。一般情况下，我们豆腐煮制的时间需要达到4分钟到5分钟左右，所以呢，在这个过程中我们可以调制一下豆腐的蘸料。开锅后保持中火，对豆腐进行煮制4到5分钟左右。在制作豆腐料的过程中，我们可以利用蒜窝将青红黄椒和蒜子踹成糊状。在操作的过程中，我们可以加入少许的食盐，让它有少许的底味。需要注意的是，由于我们下一步还需要进行调味，所以呢，食盐的量不需要太多，只需要有少许的底味就可以了。然后就可以用你勤劳的小手将黄椒和蒜子踹成糊状。经过了99、81锤的踹制，我们已经成功的将黄椒和蒜子踹成了糊状。朋友们可以看一下，像视频中这个效果就可以了。家中没有蒜窝的朋友们，也可以用刀将辣椒和蒜子切成很小的细末状。在调味的过程中，我们加入少许的味精提鲜，适量的生抽提味，少许的香醋让酱料更加的开味。生抽和香醋的比例，朋友们可以根据个人的口味适量的进行增减。调味完成，搅拌均匀后，再次添加适量的芝麻油增香就可以了。最后我们再次撒入适量的香菜末，搅拌均匀后盛入碗中，水煮豆腐的蘸料就制作完成了。同时呢，在制作的过程中，如果能吃辣的朋友们，也可以在制作酱料的过程中加入少许的小米辣。接下来将制作完成的蘸料盛入碗中，就可以看一下豆腐是否已经煮制完成了。此时我们可以看见豆腐经过长时间的煮制已经全部漂浮于水面，说明呢我们的豆腐就煮制完成了。最后我们将煮制完成的豆腐盛入提前准备好的盘中，同时在上桌的过程中，为了防止豆腐块之间的粘连，我们可以在豆腐中再次盛入适量的原汤，这样能够避免豆腐之间的粘连。在上桌使用的时候，我们可以跟碗蘸料，也可以将蘸料倒在豆腐块上面，都是可以的。好吃不贵，一看就会。这么简单的水煮豆腐，您学会了吗？学会的朋友们，请给我点个赞，加关注呗。感谢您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